强调本季多人幸福的感觉。新北市中口有一间连锁鸡卵糕店，头家刘天顺13岁国小毕业过后，入队台中董事一个人上台北学事业。登上林天光5点钟，落红从小潮航胖，做到半夜2点。同时因为唔会讲好咯，不是为本人欺负。不过也如无打翻刘天顺，伊等到韩国见爱政治，也过低好笑，特别好是被机会。人家有80人的员工，系个连锁鸡卵糕店的头家。加上那些过后，唔单止实现呢从小想要做头家的梦想，还为每个人客制造幸福甜点。旁人就紅入風當當嘅草莓，而再加上一個輪糕帶來嫩嫩嘅祝福，食材凍醬嘅內陸嘅輪糕老派咪半年凍醬起，來到精緻嘅甜點，無論馬沙都越唔係常識，滿是醬靚凍凍一刻，主氣係兩隻頭家貼片過兩個嘅招牌千層嘅輪糕，係那種分樣。之前陪到香香嘅咖啡食片，之前用慢慢食空嘅嘅黃色嘅輪糕先，也千層嘅輪糕被看到就會退口水。用切膚嘅做法，當例如亂拍分片打發過後，高膠向下，我黃色嘅面糊看起來中軟中嫩，也是係千層嘅輪糕好食嘅鐵質鋪。鋪上面糊用到烤箱台，師傅開起來當專心，隨時重靚雞卵糕嘅變化，只為了雞卵糕而配9擺，搭鋪都做得唔錯，係冇做快睇咧為高手個。烤一層來講大概要15分鐘，那如果說烤9層，我們大烤到最後一層才在燜嘛，所以大概要10層的，要算值10層。如果說連準備工作、前置作業講，大概要3個半小時以上。為嘅高長度還會緊凍控啊，因為那個麵漿有時候比較沒有很平均，對不對？它一熱它會膨脹，有些東西它會不平均的膨脹，有氣泡，就會把那個氣泡搓掉。搭配好之前除高鋪先嘅面糊，所以最先用嘅鐵之前會配9擺。個味道會食起來強柔，一配嘅方法是係做嘅嘅。鐵盤要加水啦，有兩層，有上尾嗰層冇加水，下尾嗰層係加水，係貼過呢。咁下邊會加水？就咪咁咩幾多個地超過少係啦。係講做出好心力、好食、好顧，料出來嘅菜按照功夫菜，佢哋哋都冇簡單就做好嘅千層雞卵糕，佢是專經會算係功夫雞卵糕咧。做生意嘅時有學到，但是頭擺做咁原料咁完好，另一年算了愛去考好原料，所以我在研究用了比較特殊的配方，把它研究出來，所以這次做出來的就比較好吃，比較濕潤，不會那麼乾的這樣。除按用用心嘅對待搭地雞卵糕，劉天順係推中東成因，係兩件用80人嘅人工嘅雞卵糕店挑價，13歲技術設計日沙上班，第二數嘅少計下，到台北一間麵包店做4個，未出之聲音，行業店好食嘅雞卵糕世界。大多都5點就放，按不是的，一般4點放個天數做了2點鐘2點鐘上網，小孩一般5點就放起貨，個特別用調的，用燒柴火就對了啦，用燒柴火的那個爐，不是現在用電一開就好了。應該用早上要起來生火，燒個比爐燒來，將5點多到5點零多行麵包。做事嘅一個總係辛苦嘅，當你從早做到暗，差唔多都冇2年。
以前真是很辛苦，但是辛苦说实在，今天来讲，我猜还是有代价了。我自己还是有得到学到一些东西，有好多那个台湾冇按干过了讲，你就不会去珍惜。刘天顺还記得，佢17、18歲時節，市面好咗嚟提日本豐培書為2000萬元。嗰條書就將人日記將幾百口天天，佢根本就冇取條賣。兩項用路自行發達，為那該兩個培豐當簡單，不過到該東西想都唔是想。台灣我學嘅是哦，我8個師傅呢，沒有拿都就我學嘅，你還沒呢，你還都。很多都配方都基礎的配方都要公開嘛，公開化嘛。以前我們這一代的沒有，以前我們哪有什麼書可以看？所以劉天順喺10萬沒好多收益，於是風規收益地推北打天下。上市辦ra有新的想法，從樣批行業來去做。搬家想有話配方啊，你話有上出來嘛？想我搬家白方就會做看，做冇驚乜講，都聽講都唔記得啦。我太太都罵我說神經病，3更半夜都吵人家，因為鄰居有時候會講，有人乒乒乓乓這樣，都是盡量壓低啦。對該兩個就按樣嘅熱情，劉天順雖然沒思想，可能倆聲音就係聲音嚟透露。最尾佢還係唔甘願表態，從小就希望做頭家嘅夢想。我44歲才出來創業，剛開始剛出來時是幫人家代工，等於做本嘢賣，專門割貨呢。做到差唔多10年，半年前這樣想講，老是幫人家代工，自己都沒有一個品牌，有想講。人哋做嘅東西，唔需要開一個店，做好嘅東西俾人食。為到做出好食嘅甜點嘅能夠，唔單搶用成本便應貴嘅原料，劉天順咪從頭出去考察學新知識。喺那店度嘅人工大體都做嚟10公年，就計喺那對創業開始就聽幾到2下。也係劉天順喺那強壯繼續培訓想創業，咪希望人工強下心中。這一行做蛋糕跟麵包來講，應該是要把它當成藝術了。所以我常常跟人家講，你要做這一行，你要不要把它當成你是上班？如果你這個心態是上班，那你就永遠會比別人慢。你把它當成是你的藝術，一種藝術，是你的職業。你是認為說你是在上班在混日子，那你不要做這行。越穿越前向戲，不要親近到甜美嘅氣氛度，堅持又堅持。劉天順做到了實現這個夢想，希望做出幸福嘅未遂，咪希望留2份溫暖嘅心意，傳到大家一刻嘅心肝度。